然后上面也写是去年109年在十月的时候，他韩文给县政府。现在县政府的意思是说，要给认养的机制就给乡公所。现在就是我们在等你的回应，后续是这样，目前是告一个段落。当然了，那后来我后续可能会找乡长去找县长讲这一件，因为我们每个部落只有和平社区没有和共同居，而且一丁地当初规划我们所要的地方就是在和平这个以前的小公园那边一个小公园，那个就是地号161克莱堡的那个地号在那个区块，然后这笔总共有4笔土地，你看我都变起来了，4笔土地里面有一个是已经是说大家要就比较急迫了，这个弄出来，因为现在变成说工业区已经还给你们幸福了，他幸福是我们在等你们的动作，现在已经过了半年。好，回去之后我跟他们那个科长讲，因为那一天，虽然是在你们的非权责内，那个权责内，但事实上都是你们在用的，那个电道都是你们在用的。那再看着你们后续处理。不要差不多了哈。干你娘！那个德鲁古话可以怎么做翻译？Mahi Busu。那个泰鲁格族话跨山小怎么讲 ？Manu Kataan Su。泰鲁格族话超级白怎么翻 ？Tayai Kenu Bibi Su。其实还有几件事情要有劳你们，还有几个哈、哦，就是像这个目前是因为是大，这是也是你们建管处的，你知道会卡到什么原因了吗？当初规划设计哈、哦，因为这是我那天，哎，我提的那个对。他的意思是说旁边要有，以目前实际的状况，上次我们苏拉台风这个差点灭村了，那个时候，说民国几年我也忘了，我也来啊。对啊，他们是观光啊，我说这你们幸福的，我说建设处的，建设处很重要了、啊，结果我们被受限了、啊。你看哈、哦，花莲县政府，你去看嘛，你看你的卫生局，你看他以前是低洼、啊，他因为用了工法垫高，这个也是如此啊，这个也是乡公所的财产，这本来以前现在到底是问题是在哪里？他的意思是旁边要有公共，就是说旁边要有一些市府机关，他才愿意。他才愿意说我让你们重建这样啦、啊。先说这个是违的情形，这个已经有将近40年了，这个房子。不能还要去。没有，当时我们是这样，公司有钱，想说把这个重新，因为我们这边拆迁灭村嘛，有没有这样的机会？然后按照这样那个花莲卫生局，因为它是之前是低洼，它把它垫高了嘛，就没有淹水的问题。那我们这边之前我们要避难，要跑到和平，大概将近5公里。现在呢，我们要避难要去那边呢，之前我们走铁轨呢。那现在意思是说，这边都整治完毕，还是会有吗？那个德鲁古话羊怎么讲 ？Mili。那个羊角怎么讲？阿开 Mili。不是那个头上那个哦。这个乌龙 Mili。漂亮呢，你看，呵，你这样照，你看，有没有人买可以破上网？我帮你破上网啊。这边有这样，叫他们来买。哦。那你那个这个是有卖的那个可以吃的羊肉，那个都是羊肉。你的联络电话几号？人家如果要买的话，怎么找你？09110911468719468719在秀林乡和平村和中路905号。就老板娘的名字叫什么？怎么？马九进了马九。马九哈。你客气。能够介绍一下你们家的羊？介绍一下。不要。羊怎么讲？德鲁话，水爪，哈哈哈哈哈。这是上次那个，后来水管，后来水知道了，对，南溪北溪，因为那个那时候我对那个那是蛮久的，对，蛮久，那就是我第一次亲眼看到蛮久来的时候，大家也被念了。来这边呢，我们一个前买人，他是直接每天沟通的，让我在旁边说，你哪里有用吗？你说当翻译。有很多，你们
应该是说先请那个公所办，他已经提了哈，当初规划设计，应该我是说先提报，啊，先提报，啊啊，先鉴定他是否违楼，哦，就现在这样。你们两个相依为命啊？没有，都一起的、啊。结果后来那天有讲嘛，他规划设计总共总多少？我看了编了八百。我们做的是。中秀。代表，要不要先跟大家讲一下？代表，好，这样很那个嘞。来，我们讲一下，他是我们怕等下发生什么。各位长官可以来一下这边吗？感谢，配合一下。来一下，我忘记跟你们讲了。喂，阿 Sir， 介绍一下，我是他的村民，也是他选民，然后部落的青年这样，然后我常常是带团去橡皮隧道。然后他现在是比较危险性比较高一点，因为我们那边是比较算是极限运动，然后那边是海边，然后我们等一下会去第一个隧道那边，然后第一个隧道那边它是双黄线，你们比较不好转，所以你们可能。你们可能要到河仁那边再转过来，这样，然后你们的车头会面接台北，我们等一下会过去那里，因为海边那里是没办法过，我们有北口跟南口，那北口那边是比较要攀岩的，那个落差150公尺，所以它不适合直接上去，然后我们可以从肉眼是可以看到从我们河中的第一个隧道，然后我们等一下停车在那边，可是你们要绕路，你要绕到河仁转回来这样，转回来到。那样啊，就是说，因为今天我们这次来哈，主要也是部落的需求，那透过我们那个代表这样子的那个转达之后哈，那大家就是邀请来，那邀请来大概就是我们今天不做任何决议，因为我想这个部分它的应该涉及的面，但在上面代表，因为它这个涉及的面可能不是谁跟谁。所以说我们先听他们的意见跟他们的需求，那问题是我们怎么处理的话，后续我们再来讨论。那我讲这里的地形好了，因为这边我们有分南边跟北边，那我们现在登的都不是从南边登，因为这里比较是极限运动在登的，可是如果要从部落里面也有一个道路，而那个比较好可以处理，这里就没办法处理。对不起，好多人，心情好糟好冷，让我哭，别安慰我好吗？你的市场大概是主要就是那个啦，人家极限运动的来，你说一般健行的是不行，这样。可是如果从河中的那个边路的话，那个健行是 OK 的。北边过来可以。对，北边可以。没有，我是说想了解一下，我们现在极限产业这个在台湾现在很热门。目前一台湾目前极限运动者占台湾两成。2%是。是这个安全问题。是这个。好，还有。就是那个。
风力报，看那个风暴，这个都是不得不在我们在都在那个。对整座山的大地面积来说，我们再怎么大的工程都没有用，它整座山要塌的时候，工程再大也没有用。所以说，这个旧路为什么会断，都是很慢。我对不起好多人，心情好糟好冷，让我哭，别爱。那第二个就是用地的部分，我们可能会稍微注意一下，因为封冰那个大家可能是觉得很棒的地方，可能也想要一个类似的环境。那问题是它实际上也面临的，它就是公用地，所以它也正在被就在那边。对，这必须提的，正在进行中。嘿，对，所以如果当然就是要分两，第一个就是这个点，它完全在就是这个点有没有潜力。那第三就是法规上。条件不允许的，好，我先初步提个几点，大家可能要注意一下。好，工程部，龙安科这边。要离开，互相保留证据嘛。你要保留你的证据，没关系，你就拍。但是你那个东西先给它拆掉，好，那个电先拔掉，好不好？你今天涉嫌到什么东西吗？你赶快去拆，你不要再拍我，我有权利哦。你也在录影嘛，好不好？你去拆了，赶快去拆了，我觉得我会去拍。先生，你刚刚就这样，我不知道你叫什么，刚刚那证据忘记了，你叫什么名字？你就直接拔掉，好不好？你要。窃占公家的所有店，所有财产，好不好？你不要随便乱用那个字叫窃占哦。你先把它拆掉，好不好？村长现在是有很礼貌性的跟你讲，你让你拆掉，这是你的现场。法规跟所有的地方的管理应该都会比较清楚。对，应该。
该还会有法律上的。这个之前我就先跟江工程讲过了。那我们就先这样子，我们再过去北边的这左边，刚刚好。那因为我们这个哦，从这边走，然后现在如果这边拉平的话，大概300公尺，大概从这边弯，这边差不多一两台车可以会车，这条。这边是一平。你们这里现在是堆置的，可是你们过去差不多50公尺，路都是平坦的，对，路平坦的，这边比较好走，大概300公尺那边路就 OK， 这是安全的。那条一个很清楚的道路。这里是开过去大概等于是说苏花改那个堆置的，因为之前怪手是因为堆料把它堆在这里，因为苏花改工程嘛，他们堆料堆在这边，路也是这样往上去的。对对对，以前的路也是这样，以前我们都骑摩托车上去这样，上了不是这个上面，非常谢谢那个年轻人哈，把我们带到南端跟北端这边，我们看着啊整体。我先问一下乡公所，这个社区它是不是农寨？这是什么？是不是农寨的那个辅导对象？农寨再生，农寨再生，它社区要申请。对对，我的意思说他还没有申请过。你要问他们在地才知道。对不起，好多人心情好糟好冷。他这边的现况跟现状，然后去调查一下。除了调查之外，可能还有针对他的权责机关的、法规层面啦、权责预算层面啦，这个可能都要先厘清。厘清将来之后里面，如果法规是哪一点是不对的，我们这边来谈，不要走到像那个刚才你说那个通兵这个现象，是是是，就是前功尽弃。这里对啊。然后那个你要整体规划，我是比较建议整体规划，不包。甚至我刚才跟那个站长说，其实这个冯康这个，因为这边还是引进保留地，有车小心。欢迎你，欢迎，列队欢迎。嗯。在那边钓鱼是要去怎么？所以我在想说，是不是说那个请公主这边用，是不是可以借助这样的一个可行性评估之后，也顺便忽略这边的需求。不起好多人心情好糟好冷，让我哭，别安慰我好吗？是游客、观光客，或者说国外人士，因为这边坦白讲，面海又面山，啊，我觉得这边有它的这个潜力，所以说从这个方向，或是到那个玉龙这边，或是可以请那个公署这边，因为我们
我老实讲啊，现在全国原住民55个乡镇区啊，排行第一名的那个财政预算最好的就是复兴区了。哦，那第二名是你们了，第三名是那个乌来，所以说这个小的那个那个什么的评估报告哈，就整体的这样子，就是把一些法规面，我是希望把那个社区也拉进来。嗯，我们不是只有看这个，这样子的可以分工了。未来不管是从观光，或者从移民处，要不计划，然后通过简单的有什么就可以，或者各种计划里面就可以投入在你这边，想到山东有一个计划，只有这个想到经营，这样比较。这可以上去的哦，这上去就上面是平的，可以走到那个隧道口，没错嘛？是是是，可以走到隧道口。因为我的意思说，可行性评估的那个就是要现勘的，现勘就变成公所是整体都要去，甚至将来你们是委外给谁，他都一定要来看，所以说变成是说，我想先了解，就是说。目前中央跟县的话，可能还没有办法进到他们那个前端了，这个前端还进不来。我是老实讲的，那个因为我自己从行政系统来出身，也很清楚你们法规面，所以说以目前就要马上进来的话，可能进不来，因为你们这边已经什么都管不了。因为像刚才讲的，已经碰到法规面这个部分的话，就其实下一次的话，整理好的时候，我才来开那个另外一个协调。交通部公路的连接，大概我就可以这样分了。主任，这样好不好？我们到时候我会找地方，因为这个是我老家哈，当然我很重视牛耳的发展，因为神木那一块也看，应该是高级段路。那这边的话，因为毕竟我们没有上去哦。对。那因为刚才也讲了，既然已经问题产生了嘛，工兵那一个已经产生了。那我们这次临时会我也顺便讲了哈，比如说在法规来讲，有牵扯到哪些单位？那未来如果这些单位都厘清了，那如果可行性的话，我们就是要就跟公所，我这次临时会我会提案哦。那再来就是说，这个之后未来的钱是哪些单位可以挹注我们协助我们？其实现在是这样的，法规面跟预算面的话，我会亲自来协调各部会了。这个不用担心，我现在是比较担心，就是现阶段还没有一个出炉的东西，只得让我们中央跟县这边看到。因为我们这样子，我们现在是大家都是预测，如果是那个我们委外给那个是那个规划公司的话，他就从法规面、从预算面什么问题，他就可以理清。之后我才知道是说，哎，谁是谁的，谁是谁的，这个部会就邀请来，才会进入到第二个阶段，我们怎么去，就看这个部会预算啊，那个法规。可能我们那个还是在冬天嘛，我们还是在冬天。格鲁普话那个很香，怎么讲？很香，马路马路那跟那湖南乌达斯啦。草马路那跟那湖南乌达斯啦。草马路那跟那湖南乌达斯啦。马路被跟住了，马路被跟住了。马路的飞飞白带，煮饭呢？哈皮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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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姆欧吉，阿达拉瓦布拉布皮皮，这孩子吃东西，阿达拉瓦布拉布皮皮，阿达拉瓦布拉布皮皮，阿达拉瓦布拉布皮皮。这样，你为什么要上网？什么事情？你为什么要上网？什么事情？为什么要上网？什么事情？你应该知道啊，是你上的啊。什么事情嘛？那要问你啊，是什么事情啊？你找我干嘛？就是你上网的啊。上什么网？我放林依龙怎么了吗？啊？没有，我说我烧热事啊。
你烧热水，然后呢？是你上的吗？怎么了？我女儿跟我讲的。你现在什么事情？我有影响到你吗？里面整个空气都是那个味道啊。是吗？对啊。那你死了没有？然后呢？那你为什么不讲台女？那台女不是更毒吗？你去检举嘛。你要去检举啊，你都来这边拍了，你今天是来，那你为什么不去检举呢？你今天是来恐吓我吗？我没有恐吓你，我从来不会去恐吓人。那你就回去了嘛。可是重点是，我烧的有比台里堵吗？我先问你。卫生局说可以烧塑胶吗？我问你嘛。我有烧塑胶吗？有可以烧，有没有烧衣服？那都是有毒物体啊。你那是木头吗？可是重点，那个是我自己烧，我在我家烧。你烧整个飘到整个部落、整个操场都是。从昨天我闻到现在，真的不舒服啊。从昨天吗？我昨天没有烧哎。你现在要干嘛？我只是问一下你现在指责我是吗？为什么不能 po 文？你为什么？这是所有公民的权益嘛。啊，对，是没有。你现在来恐吓吗？我没有恐吓你，那你为什么不 po 台你的？我为什么不能 po 文？你为什么不能 po 台你的？你强迫我做什么？我没强迫你啊。那请你回去嘛，离开嘛。你都已经破我了，你有什么不破台你的？我有指名道姓吗？是没有啊。我有拍门号吗？是没有啊。那你还不谢谢我啊？你要收罚单吗？你要收罚单吗？你要让我收罚单吗？你要收吗？那请你离开，好好回去灭火就好了。什么叫灭火？那你就叫台你去灭火好不好？你先讲台你再讲。我现在打110报警。你打，对，你打，现在打，我等。